听到你要咳嗽了，哎，我看了，右侧海上一片比较亮这个海上一片比较亮，那个膜啊，现在利用那个海上那个通道风，因为海上通道比山里快，也不用挖嘛直接钻地心的隧道里边钻出来，洞里边钻出来就是因为隔成一格了外星人隔成一格了，比前的时候什么山里要挖洞，要简单点要简单点所以挖冲出来一下水荡一下子，冲出去水荡一下要回笼，荡一下回笼，荡一下回笼感觉呛水的感觉告诉我，现阶段膜主要是利用水道用水水上手用水上从手上快速的脱离是这么一回事好知道了再见再见再见。